由行政院农委会水土保持局推动的大专生回游农村 Long Stay 计划，在石碇萤火虫书屋团队的承办下，14位来自全国各地大专院校同学，从7月28号起到7月31号，进行了4天3夜的驻村活动。除了安排不同领域和单位的专业人士讲座分享，也实际带领同学到石碇农村走透透以及体验，让参与的学生对于农村有更深入的认识与了解。请到国家发展委员会上层的长官，然后还有就是余阮如老师，然后还有就是这边也有很厉害的理事长，对，然后还有就是农村里面的妇女啊，或是伯伯阿姨们，他们都会跟我们分享很多不一样的故事。那这些其实都是如果我没有来参加这个活动，没有接触到他们，我都不会知道的事情。我们昨天就有体验一个敷脸，然后那个敷脸我觉得是很特别的，因为那个敷脸整个过程就是很自然，没有受到一些化学的作用或者化学的药剂涂在脸上，然后那就是跟我平常所学的就是差很多。我们也带同学去看我们在地的农家养鸡、养鸭、养蜜蜂、养各式各样的这个生物以及农产的这些阿伯阿姆，让他们多了解一点农村的更多的风貌，让他们看到是真正农村的样子。在最后一天的活动中，同学们分成3组提出了他们对于石碇这块土地的回馈和建议，包括如何让萤火虫书屋变得更好，以及石碇农地的运用和产业规划等等。看得出来，每一位同学在接触农村生活之后，都有满满的感触和想法。水保局检证工程师邹中如全程聆听3组同学们的分享，他表示非常高兴青年朋友愿意透过这样的活动来到农村，也期盼能为农村带来改变和不同的多元风貌。无论是文化面、产业面或生态面的一些推进啊，希望让农村能够再活化起来，也相信哈、这些年轻的青年朋友能够回到乡村来，为乡村注入一股活力，在那个我们台湾的各个角落能够遍地开花。萤火虫书屋创办人叶家豪表示，听到同学们许多有创意的观点后，对于农村未来发展充满希望。虽然4天3夜的驻村体验活动结束了，但现在开始才是起点，欢迎每一位青年朋友一同投入农村再生行列。他们提出了很多观点，也非常具有创意，而且具有 很高可能性的实践落实的机会，所以将来今天不会算是结束，将来也会跟更多的同学一起来手牵手一起来努力，为农村做更多更好的事情，去为农村点一盏灯。水保局表示，大专生回游农村 Long Stay 计划让学子进入农村参与体验后，能够带来不同的生活经验，进而产生与农村的连结，希望能够激发青年朋友回游农村，为台湾农村注入新活力。记者杨邦友、张芳琪、石碇采访报道。